不管是2轮电动车还是3轮电动车，在起步的时候立马就掉一格电，是怎么回事？像这种情况无非呢就3种原因第一，这个前后轮胎的气压不足了。那么我建议大家呢，电动车不管是真空胎还是有内胎，咱们1个月呢去检查一次这个气压尤其是真空胎的车子这个气压你偏多一点是没事的你不要怕气多不怕。有内胎的车子呢，大家就需要注意了，可不能太多，要不然这个内胎会坏掉的。然后第2种原因呢，就是我们这个前后轮的刹车刹车紧了，甚至于偏抱死的状态了。那么我们就需要把这个前轮给它腾空起来，用手去转动一下，后轮腾空起来，用手去转动一下。如果有阻力呢，大家进行对应的调节即可。那么第3种原因呢，同样是前后轮，就是这个前后轮的轴承出现了异响，那么就会造成呢这个车子它启动起来会有阻力的。就是把前后轮腾空分别去转一下，转的过程中你听一下这个轴承有没有声音，然后这个轮子转的顺不顺畅。你听我说完，你会发现一个现象，就是说起步掉一格电的问题都是出在前后轮上，前后轮气压、前后轮刹车、前后轮轴承，对吧？你就把这3个地方都给它检查了，那么起步掉一格电的问题基本上也就解决了。那么如果说这3个地方都没有问题，起步仍然是掉1格电、2格电，你就去检查一下你的电瓶吧，基本上也就是电瓶不太好了。有朋友说了，那如果是新电瓶起步就掉1格电是怎么回事呢？排除以上的所有原因，它就是掉1格电，是怎么回事呢？这个问题留给屏幕前的各位维修大师们，如果你有自己的见解，咱们一起留言交流一下